欢迎来到新的一期的澳房一周。那么这个频道呢，是用差不多10分钟的时间，带你快速了解一下上个星期的悉尼房地产发生的大小事儿啊。如果你感兴趣，请你订阅，并且把它转给你身边的朋友啊。那么话不多说，我们就开始这一期的澳房一周啊。第一篇新闻的话呢，是关于我们的非常有名的这个健身房的啊，这个又能真的是就是身体又好啊，又能赚钱啊，这么一个又会开生意又会做投资的啊，这么一位非常有名的人士啊 ，F45健身房的创始人 Adam 啊，最近一段时间呢，把他 Freshwater 的这个房子呢卖掉了，卖了1400万澳币，那么又再一次打破了整个这个区的一个记录啊。那么这个3层高的房子呢，在52号 Ocean Avenue Freshwater 啊，2018年的时候呢。他们买的时候很多人就不看好，觉得说他们确实是买贵了啊，觉得说这个价钱实在是给的太高了啊，那么也是一次性的东西。那么结果在2022年的时候再次打脸整个区所有人啊，创出了这个区的一个1400万的这样的一个记录啊。那么当然了，这个房子有完全不遮挡的啊，整个太平洋的景色非常漂亮的这样的一个水景，再加上沙滩景，而且到楼下呢就是可以直接去冲浪啊，所以整个的这个生活模式啊，这个真的是拉到满啊，对吧？那么同一时间的话呢，他的邻居当时也不是很看好，结果最后的话呢，看到1400万的这个售出价，估计大家也没有什么可以再说的了啊。房子本身真的是非常漂亮，设计的非常好，虽然装修还是走简约风格啊，但是呢，这并不影响。这个房子的售价也可以看到啊。那我们的这位 Adam 长得真的比好莱坞的这个明星的颜值也没有低到哪里去啊，可能在某种方面来反而还更帅啊。那像这样又帅又多金又会做生意，然后房子还能连续卖出这个顶级价钱的人呢啊，在悉尼还真的不算少数啊，还是有一些其他的人也在里面。不过我们非常对吧，觉得这一次真的是让 Freshwater 啊，或者是这个北海滩地区再一次打了一个强心针。好，那我们再往下来看看啊，我们大部分被东区。那么今天的话，我们东区还有几篇新闻啊。东区一直都是悉尼很神奇的存在，那么这一次的话呢，又把神奇拉到了另外一个高度，那么就是200万的一房啊，在东区不带水景啊，一楼的啊，这个 ground floor 的这种这个房子啊，那么也超出底价50万售出，一房一卫啊，在这个double倍啊。那么最近一段时间的话呢，刚刚卖出底价152万啊。那么8个人过来参加拍卖啊，45次把这个房子居然抬过了200万澳币的价格。那么买家呢，很多都是老年人啊，想来当 size， 当然也不缺这个年轻人也过来看。那么最后买到手的话呢，价钱呢是200万零5000块啊。那么这个就是一个周边的一个downsizer啊。那么这个中介呢也说那主要的卖点的话呢，因为这是个新楼啊，对吧？那么价格呢也抬得比较高。其次的话呢，在周边啊，那么从走路的状态来看的话呢，它走到这个 Double Bay Village 去购物的话，是一个不单是近呢，而且是一个 level walk 啊。拿中文来讲的话，就是完全是平地走过去。因为澳洲呢，尤其在东边呢，其实有很多坡的，上上下下的。那么这个平地能走到商店，对于很多人来讲，绝对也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卖点。那么很多人呢都看到了有竞争，但是竞争并没有把大家吓走啊。同一时间的话呢，很多人还是过来去想办法看怎么能够把这个房子拿到手。那么房东的配合这个买家的这个不断的往前这个逼的也使得这个房子又创出了一次记录。好，那么再往下走，就是信心是绝对的钥匙啊，对吧？那么 confidence is key。这个悉尼在春天我们的拍卖又回来了啊。对，那么最近一段时间的话呢，在这个62号 Lawrence Street Alexandria 又有一套房子被卖掉，卖价是2565万，底价只有198万啊。那么这个99组人来看啊，然后发了18份合同出去，那么在最后一顿拍的情况下啊，对吧，把这个房子一路就抬到了256万
5000的这么一个价格。本来呢对吧这个房子可能卖不了这么高啊，但是现场的话呢买家也有信心，而且它的面积确确实实也是够用啊，距离呢市中心的位置也非常非常，最近距离市中心近的房子又开始火起来了啊，对，那么再加上还有天台，很符合年轻人居住的习惯，使得这个房子的价钱就是啪啪啪啊就上去了啊。那么我们再往下走啊，再来看看我们的开发商最近在忙什么。155的啊，最近也有一个房子卖掉了，价格也是256.5万啊。那么地点呢是8号 Han Street Han Avenue， 155的。很多人可能觉得说，现在悉尼的整个的这个建筑成本这么高，所以很多人可能也不会再去买这种房子再去开发或者怎么样。但是恰恰啊，又不是这样。可能最近一段时间市场又开始往回回暖，所以导致呢，很多人还是去开大价钱。那么一个150万的一个旧房子，1956年的三房一卫啊，这个房子现在根本就没法住了嘛，一路啊被拍到了256.5万，最后由一个开发商拿到手，对吧？那么自己想把它砸掉了以后再重盖，那么既可以盖一个双拼啊，也可以盖完全一整套大房子，然后再上到市场上来卖，那么成本就已经256.5万了，再加上它的开发费用的话，估计两个加到一起，这个房子成本没有350到400万，可能都下不来吧？啊，我们来看看，拭目以待，155的啊，最后到底能卖出一个什么样的新价格？好啊，那么再往下，东区是不是回归了呢？答案是的。那么在50号 Campana Road 的 Beverly Hills 最近一段时间卖了一个大房子啊，那么售价呢是2200万的价格。那么2200万的价格，比当时现在的业主购买2年前2020年的时候啊购买的价格要整整高了一倍，也就是说当年他们是1100万买的，两年的时间就翻了整整一番，而且是1100万翻到2200万啊，这样一个价格真的是非常的可怕。那么同一时间呢，这个agent 的话呢，又在同一周内啊又卖了一套1200万的一个三房啊，是 One Point Pepper 这个项目，位于 Number One 啊 St. Mary's Avenue 的里面的最后一套全新的啊这样的一个物业。那么一口气儿啊，这个中介呢一个礼拜呢就卖了3400万澳币的货啊，那么也代表他也说这个，对吧？悉尼这个东边的市场真的是又回来了，而且最猛的是，这个2200万就是2年前1100万的房子，最近由这个人2200万入手了以后，他居然买了，是有可能要把它砸掉重盖的，因为这个房子上面是带一个新的 DA 的，是能够去把它砸掉以后重新盖一个新房子的。那么这个真的就是太可怕了，2200万只是买个壳啊，为了砸了再盖啊，那么我们也拭目以待啊，看一看最后它是不是能够被砸掉重盖，而且盖完以后大概是什么样子。好，那么再往下走是悉尼的这个 Real Housewife 啊，这个电视节目里的 Christy Marsh 最近一段时间把 Dover High 的房子啊，在拍卖之前的时候就提前出手了。那 Dover High 的话是属于东区的边界嘛啊，那么2017年的时候，那个时候是市场是很好的时候，那么他800万的指导价没卖掉啊，那么最近一段时间呢，他本来在9月1号把这个房子呢上市，再继续拍卖，地点是35号 Military Road 这个Dover High， 结果呢没等到啊，直接就卖掉了啊。那么本来呢上市的时候呢他们就说我的指导价是1050万到1100万，就已经是差不多要比这个2017年的时候多贵了250万到300万了，但就这样还是没有制止住这个房子的受欢迎程度，马上就1100万1200万的那个 price gap 不断的往上涨啊。那么最后的话呢，在周一对吧卖给了一个东区的家庭啊。那么这个房子真的是好房子，对吧？大院子、游泳池，所有你想要的东西全部都含，虽然占地不大对吧但是管理起来呢也比较容易。那么这个房子的话呢最后以超出2017年的指导价400万的价格售出，确确实实也是非常非常 amazing 的这样的一个结果。好，那么最后两篇新闻的话都是关于租赁市场的。大家都知道最近一段时间新的租赁市场真的是燃爆了。那么首先呢，第一条新闻呢叫悉尼租赁市场房子租得更快啊。那么像有些区，比如说我们这个排名里面的这个 Vaucluse， 那么2800块一周是它的中价位，也就是说2800澳币在这边一周的租金是它的中价位，就这么贵的租金居然还能减少租赁时间的27%，也就是说房子比以前租的就是，对吧，速度要
快了好多啊，对吧？那么大波贝也是一样，1900块一流的中价位，那么基本上缩减了在市场上市的1/3的时间，直接就足掉了，这个真的是非常可怕的啊。所以说悉尼现代人买房子，对吧，慢慢要回温，是因为租房子真的现在变得比买房子可能还要难啊。那么其次 crisis real 啊，下一个就是现在缺房子，同一时间呢再加上开国境线，使得很多人现在租房子都租不到，租得到的话也要付高价。那么悉尼现在真的是属于一个非常有意思的情况，就是人完全没有少，越来越多越来越多，那么租金也是越来越涨越来越涨啊。那么这个非常不平衡的供求关系肯定就会下一步还要造成我们历史上可能再重演，就是购房的需求也会同一时间再往上走。那么只要但凡银行的利率能够稳定下来不再增长，但凡现在所有的这个，甚至说现在有银行已经开始说要降息嘛，那这样一信号出现的话，我相信很多人还是会再继续跳回买房的大举的，所以我们就拭目以待，看看情况是否是这样。好，那么在今天结束节目之前的话呢，因为租房子不好租啊，所以我们现在呢Plus 已经再给大家介绍一套又好租又好卖的房子。那么就是这个你现在看到的这张照片，就是这个房子里面冒出去的一个实景，前面是公园，不会再高，前面再往前走就是水边啊。那么在屋子里的每一个屋子里面都能够看得到水啊。那么像这么，而且还有很高的这个吊顶，那么这样非常舒适的一个房子，对吧？那么就位于Shepherd's Bay Meadow Bank 122平米的两房啊，非常好的布局。如果大家对这样的房源感兴趣的话，请你一定要第一时间联系 Plus Agency。好，非常感谢今天你的收看，我是 Peter， 我们下个礼拜再见，拜拜。